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新年快乐！今天老三的特别节目要带大家真正来了解布袋戏的真正。其实对很久以前开始，老三在节目当中就常常使用一项传统的技艺来跟大家见面。今天正月初一，我们就欢欢喜喜、老老热热、香炉拍鼓，好过年哦！恭喜！大家恭喜，大发财，新春大快乐！嘿，大家拢人心大运，大家发财，大家新年好！我是小老三，唔是啦，我才是小老三。你看这个扮色就知道你是山寨版的啊！小老三穿这样才是正版的，我看你是山寨版的。即马人安尼穿安尼流行啦，你是咧讲啥你啊？我想你才是山寨版，你才是啦！我是真的，你是假；我是真的，你是假啦，不是啦！恁两个是咧查啥物？无看到我正牌小老三，哈哈，是伫遮哈，恁听一边啦！你哦别讲，小老三小的是这個，这是。大的，你是大老三，你是唔小老三？你胡白乱讲呢？我这朋友看就知，我是正牌小老三，历史悠久啊。最大无讲就是吼，人时代进步，我有去做历史，所以我即马拢无挂目镜，你有看无？恁这两个高扮的啊，也搁咧挂目镜啊，就假就是假啊，搁要直接乱啊？不是啦，传统较重要啦，传统拢是世身的啦，啊，你是改良的。好啦，念在今日去过年啊，所以无甲恁计较，无论如何啦，你大老三、小老三，啊，小小阿东啊，老三吼，诶，拢总同款来，咱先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上要紧，因为今仔日是。正月初一来哈，一二三，新年快乐！行！哎，观众朋友，这真正是趣味啊！这就是小老三过去一个历史哈，因为咱过去哦，都是因为咱节目中感觉讲这个布袋戏。是咱的文化中间非常非常有代表性的一款，所以啊，老三的节目呢做真久了呢，开始引进布袋戏。啊，一开始的时阵呢，都是真正是一身啦，一身大身的啦，哦，这大老三，迄阵是叫做小老三。但是因为一身哦，这车是吼，则无遮尔啊好车。咱等下吼，要请咱这正港啊专业的师吼来甲咱啊做一个啊，甲大家咧做一个示范一下吼。后来慢慢改变，小老三就做较细身，因为做较细身吼，比较可以当做真侪动作安尼啦吼。所以布袋戏是咱的文化，所以今日呢，正月初一，老三特别邀请一团，真正来演一出啦正港布袋戏，来大家先欣赏一下。
安那，来来来来来来，今仔日吼新春特别节目，听讲你足够人搬的，当然咯，这我专门的呢。安尼来，人看下咧，好。拜托个啦，你无并价，我是免哪人啦？啊啊啊！对对对对，并价并价，我甲并价来来。嘿，哎呦，叫你搬并价，你人并价，我创啥啦？哦，你都无讲哦，好，是搬并价，唔是人并价。啊，好啦好啦，我甲并价并价。啊好安尼，来，注意看哦。谢，感谢老板。出来，啊好啊，你敢出来？不，讲不出来就是不出来，不出来哦，要用绝招哦。你做你来，马紧，啊好来。啊，个放屁臭王八，一下，哎呦！哎呦，是哟，铁机啊，什么铁机？我也是，无啦，过年唔通跋筊啦，唔是哎是啦，我讲会死啦，哎，喂，紧出来啦，唔爱，我着干那唔爱出来咧，啊好啊，啊好，行行个，行行个，安尼有够远啦吼，有啊有啊。哪里好呗？哎呦，哎呦，谢谢。哎，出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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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即卖呢，唔是讲叫小老三出来，即卖是要叫这个人红啊的师傅吼，哎，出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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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再来看一下吼，嚯、哦，迄功夫真正有够厉害！来，欢迎咱乔伟老师，来、哦、来来来，阿舅，哎呀，新年快乐嘞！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哇！真欢喜吼，咱今正月初吼，咱呢真不容易啊！咱邀请到咱乔伟老师吼，来对大家小可说明一下咱这个布袋戏种种大家有趣味的代志。平常时啊呢，大家敢那看戏尔。但是背后有一款物件，大家较无了解安尼啦，吼、嗯。啊，不过你先就简单自我介绍一下啦。好、哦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姓黄，叫乔伟，吼、哦，我是对细汉开始甲李天禄老师的两个公主，吼、哦，我的师傅是李传灿甲陈希望老师，是专攻浅唱的部分，就是演出的部分，嗯、最主要是咱看得到这红啊，吼，包括制作的部分甲演出拢是。咱讲精调，但是咱一般来讲，咱啊一般看这个演唱会叫做前台就对了，對前台啦，啊，恁看得到的所在，后台工作人员那是后台啊，后台就是音乐的部分啦。对。啊，咱先啊，你这个正月初一的时阵呢，邀请咱这个布袋戏呢，因为咱知影讲咱正月初一的时阵吼，拢有庆祝。对不？咱较早过去传统正月初一就是讲闹热啦，哎，闹热吼，舞龙舞狮安尼啦吼，那种闹热的方式。其实这个方式呢，也是伫圣经里面的方式。嗯，因为圣经有甲咱教，教讲咱来养圣诞的日子，爱养圣。所以圣公当时一年过去啊，哦，啊，当时一年新的一年呢，佫开始来，所以咱来养圣。圣到迄日的时呢，爱有一个庆祝的一个典礼。是。所以这个过年的习惯，这全世界拢共款，因为这自古上帝就传到即嘛。嗯。啊，所以咱今仔日邀请超越来，就是讲吼，咱以前可能足侪咱这方式拢西洋的方式吼。但是咱即摆哎，会记得讲咱过去的传统，虽然像这种的歌戏啦、布袋戏啦吼，地方上这种的文艺，即个曲吼，啊，佮即个讲红啊，这就是咱一定爱知影。所以今日个正月初邀请大家吼，咱虽然真侪人，咱观众朋友拢基督徒，咱邀请大家用这个方式吼来过一个无同款的过年啦，吼。哎，首先呢，咱就来请咱乔伟老师来讲这红啊吼，分做足侪种的嘛，对，分做大细先，你看哦，这两种都大细也差足侪啊呢。这咱是咱叫做传统红啊 ，traditional puppet， 对，这是较小电视啊是金光的，哦，啊大细就差足侪，差有够侪啦，哦，这跟咱未输咱中华队去甲阿东啊拍球啊呢。为什么安尼？你知道无？为什么？因为以前啊，古代是农业社会啦，啊人较少。哦，所以差不多安尼就看得最清楚的呀。哦，啊，唔过即款人愈来愈侪啊。哦，啊，你若无变较大吼，像我近视，我后壁就看无啊。哦，所以变得大。所以这是真正原来是黑白讲的。真正，所以愈变愈大声。所以以前传统咱若过年时啊，哦，因为过年时大家拢休困嘛，无上班，无做餐嘛，无做事嘛。所以呢，迄阵大家欢喜，迄阵也无啥物卡拉 OK 啊，对啦，系啊，无啥物娱乐啦，系啦，也无啥物，也无即个电影啦，吼，啊跳舞啥物也拢无啦。是。所以古早的年代，看一了布袋戏，像我细汉就卖讲外古早，我细汉就好啊。看一出了布袋戏，大家都欢喜噶。对。哦，其实布袋戏内底吼，因为啥物要做只细身拄啊吼，咱手会使完全去个掌控。哦，啊，像这话，这就爱经过一挂，铁枝啊，是讲吼，一挂棍啊，哦，所以动作较无法度直接传达到咱身上。是。好，比如说讲咱头拄啊，即身老公公，哦，结婚对不？对。啊，结婚哦，咱就一个机关伫个遮。哎，观众朋友看这里哦，你今看机关放个仓库啊，不啦，机中必有仓库啦，是仓库。哦，像讲咱头拄啊结婚来先做动作，是，先啊搞。粉晒先尿尿的，清清的，吼，啊，甲薰草再甲滴入来，是，吼，啊，拍火石啊点落，哪树哪点有无？嗯，好安尼，吼，啊，这个时阵下骹就要一个左手无，底下食薰啦，哦，食薰，啊，甲薰对这呢，对，透过这条管安尼啦，对，啊，对这摸出来，吼，啊，你就跟那真的人同款啦。所以古早在这个娱乐还阁无真发达的时阵吼，迄阵大家敢那看，上早看红啊，底下咧讲话也是拍，悠闲嘛。对。所以后尾就要开始想，变作观众，嘿，观众，但阁有较无同款的感受。是。所以说想到这个曝光，我现在一结婚，大家一定感觉讲，哎呦，红啊阁结婚咯，哎，红啊阁结婚啊咧。所以呐，这种动作，这个大声咧，较歹做吼。嘛是会使，但是就是较无哈灵活啦，嘿，较溜达嘿，对，嗯，啊，唔过这啦，摄影镜头咧翕搁较近啦，哦，对，镜面会叮当喎，啊对，
吼，安尼看会清楚。哦，这红啊要切这，原来是功夫哦。哎，对，一种红啊吼，就是三块茶安尼夹起来，做规个面的。无，你茶足大块，你要切到这个这尼啊油的纹路，对，哦，搁目睭，哦，这功夫。所以细身的较贵，细身的较贵。哎，你讲安尼，我就不欢喜啊。歹势，歹势。老你都承认我食老记子较歹，你敢那嘛无外熟啦，安尼吼。哦，就国内吼，咱要介绍阮查某去啊。哦，安尼哦。哦，啊，段动作吼是目前部队以来最上歹做诶。上歹做诶啦。为什么你知无？哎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是查甫诶。啊。哦。所以你唔知变到落头毛了。对对对对。来，咱过年时啊，请一个辣妹咧。哦，美女，吼。好。哦，因为以前诶查某囡仔吼拢白卡啦。哦，人讲白卡子娘对人笑啦，对对对。哦，啊，那白卡卡卡细，行路起来辛苦的，扭嘞扭者。哦，所以行路姿势甲即卖无共款。无共款，无共款，即卖拢安尼。你敢拿我的橡皮擦，我打死你！哦，无，对不？哦，啊，但是即卖人已经是熟路啊，熟路安尼，哦，我是稳稳啊行，哦，啊，眼神要看着下面。哦，因为说不定可以捡到钱，哦，没有了没有，哦，对了，不然因为你靠拔起来一惊未紧啦，哎，啊，所以一步一步，看看是稳稳啊行，我一步啊一步啊行，哦，啊，出来进前吼，爱先检查个裹脚布，对吧？哦，把握好无，啊，无打地去，会去摔倒，对对对，可能家己去摔倒，哎，啊，赶紧整理一下服装仪容哇，哦，看一下裤子扣好无，对吧？哦，啊，看看是稳稳啊行。哦，啊，咱头张足长的无，整理一下。哦，啊，这个上歹练的啦。对对对，哦，啊手，头毛该用个头前来无，哦，啊再来落头毛。啊，这动作真油呢吼。嘿，看只要分叉无。听讲恁捌曾经捌表演这个动作，结果外人现场给你拍破啊，吼。哎，对对对对。哦，这位也真。差不多50000外人啦。50000啦。50000啦。哦啊，整理了吼，咱那个个。就推后边，是哦。整理头毛，咱这小老三嘛是遐。你这发胶已经喷落啊，哈。哦，啊，上尾咧，吼，咱再回眸一下喎，来观众抛个媚眼，哦，在里面，哦。啊，这那边演即卖现代辣妹敢有在调？现代种。我等下研究者，研究者，因为穿插的也无同啊，都无同啊。即卖拢有光明线，光明线树也线对吧？所以种即卖这种物件，小主要是伊的这个。真有个动作也无同款，所以恁练就是恁练这个动作嘛。对，啊，所以伊就内底像这个底吼，弄一挂较简单的一挂器官伫个，吼，伊个手就是安尼叮当。哦，你卖讲咧啦，重点是你手吼爱控制讲大家关节吼。哎呦喂啊！拢来在叮当。每一个关节咱来分别，算讲爱先关节拢拍好动就对了。无啦，所以你重点是吼，咱来正手甲倒手爱分开。哦，因为有当时这边请阿大，这边请神啊，啊，两个人拢行同款，阿大就跟咱，咱两两枪安尼。哦，啊，这不叫小老三，左手画方，右手画圆，对啦，对啦，系啊。我哩拄啊哩笔记，我做做小老三做什么垫子嘞？好，那我这内底嘛是去做大机嘞。好，嘿，那我这个叫做通啦，嘿。哦，这真正是足恐怖诶！哦哟，大师。好，过来来，哦，咱那个。哦，我哩拄啊哩变诶，唔是。哎，后空翻哇！对，后空翻，这练下久会快。我对伊老兵还是老气嘞！哦，这其实吼，你看到这个浪盘啦、后空翻啦、小拍，这拢是上基础的。哦，这是上简单，看起来上困难。哎，上困难是他都去行路的。哎，以为个歹嘞。哎，像这有无？安尼背起哩，就再接。简单了，啊，我试看麦。哦，慢。我起身背。这是多少啦？哦，你咧试吼，咱会使试这啦，这较简单啦，这浪盘。好，咱头拄看到这浪盘。安尼好。哎，来。即些咱个先请起来，来，好，浪盘吼，其实真简单啦，吼，咱只要记住六个字，哇，小心别人的头，嗯，哦，落因为拢会拍到别人，袂拍到家己，哦，啊，所以摕时阵吼，爱安尼面积较大，哦，爱咬得用手腕的力安尼洗，吼，所以你看这盘吼，其实有一个基卡的所在，就是边仔一个墩啦，哦，咱这有设计过，对，啊，中间搁一个坑。哦，所以你也使搞这个蹲。小朋友，你过年唔通安尼乱来哦。即马过年时啊，看咱来做咧，阿公妈妈，我咪摕一支扫帚，伊那大家咧团圆饭咧撇啦，摕起来吼。哦，唔当，就岁岁平有练过的啊。好，我安尼，啊，轻轻啊，安尼洗一下，固定在里边啊。哦。啊，因为重心在中啊，我安尼就袂倒啊。哇。咱试一下看卖，开玩笑，对不？哎，头前观众朋友较细腻哦。哦，咱来岁岁平安。哦，对，嘿。哦，
对，这样呢继续练，吼、哦，再练十年你就晓啊。对，哎，功夫要来啊！哦，卡细你哦，哎，哦哦哦哦哦哦。哦，我甲知我这是搬铁做的，哎呦，这也是我已经削破三四个啊！来，来，较认真嘞，较认真嘞！啊，你安尼袂用的，你看，人迄后场就会晓啊！你看到你这人十几年的，佫袂晓？我来，我来，较认真啊！对，我。老三啊，我看你连半步拢无啥物进步呢，当皮啦可能无啥适合你的款哦，咱也是回来好好啊访问啊。人啥物搬，迄地都摕起来做火盘，加无加就好耍诶。哦，人这边哪有啥物好耍啊？迄足简单诶代志，你做甲足困难呐、啊，袂使安尼啦。我甲你讲啊，上困难应该是讲你规场诶演出，迄、那个看袂到诶部分。对啦，配合的部分，配合的部分，嘿。我多少在想，嚯、哦，咱人甲要死去，迄若无后边咧，僵，完全无感觉起来。对，所以咱有一句话叫做三分前场，七分后场。所谓的三分前场，就是咱搬戏的部分。因为你也想讲，你咧看电视吼，把声音关掉，对，安尼看一定就无趣味的。对。哦，还是拢咧看电影，有当时咧哭到要嗨去啊！哦，你敢若家己伫遐哭，情绪提袂起来，哎呀，后边音乐甲塞落去。哦，迄、那个感觉就更加好啊，所以后场是足重要的。所以，咱即摆讲的后场，对一个布袋戏来讲、嗯，你讲后场就是讲那个文武场，就是这个艺术的部分嘛。音乐的部分，是。啊，像讲你的配音，我那算后场吗？无，前场。OS 的部分，口白部分。所以讲你的声音跟红啊做伙，做迄个算前场。是。啊，你这阵你来无选后场，你来怎选前场？我较有兴趣咧扮红啊戏，但是当阵较歹学。其实拢就歹学诶，嘿，因为乐器的部分啊，伊唔呐敢呐爱晓节奏尔，吼、嗯，伊、哦、有旋律，嘿、嗯，啊，而且以前记的谱吼，甲即马无同，吼、哦，咱即马是哆来咪嘛，对、哦，以前是上车讲翻溜伊，吼、哦，伊就是用、啊、用迄个文字谱落去写的，啊，真的哦，嘿，啊，唔是像什么干谱写一二三四安尼，无这简单啦，吼、哦，因看的是直视诶。哦，咱即摆看的破是横式的哇，安尼哦，连破也无讲。佮有迄 logo 店吼，所谓 logo 店，咱叫背 logo 金啦，锣鼓金哦啊，大概有三四百个，哦，你要记在脑子里面。安尼哦，上重要一个叫做古老，是迄拍鼓的迄指挥，嘿，哦，拍鼓先生，这个足厉害，为什么？因为伊爱去顾后边，佮爱顾头前。哇！因为你想讲，我一个人讲所有的口白，有当时绝对会出错。是。出错变啦，我已经给你布一个音乐。哦、我是讲物件，突然间飞出去啊，找无啊，啊，关键的领场话就咚咚咚咚咚，佮你音乐加落去。所以伊反应也真好。对。哦，因为种拢现场 live 的嘛。是。嘿，啊，你讲无出错，迄无可能啦。哦，只要是现场 live 的。现场一定拢各种状况。加减啦，嘿。加减，像我咱今仔咪是现场的咧。对。所以咱这个现场的，咱乐师这个部分来，咱请小伟老师甲咱介绍一下。其实吼，后场咱有分为两个部分，一个叫做文场，叫做武场。OK。那文场的部分就是旋律的部分，可以发出声响旋律的，哆来咪发嗦西哆，小提公关六线，这个都叫做文场。那武场的是打击的部分。哦。哦。节奏的部分。对，比如讲。咱的鼓，咱的锣，吼、上重要一面鼓叫做单皮鼓。哦，鼓这边呢，就是咱这拍鼓先生在拍的吼，古老在打的。这个鼓很特别，它是实心的木头，把它挖空，像一个漏斗状，好、然后再绷上猪皮或者是牛皮，好、把它绷得紧紧的，然后往那个小圈圈的地方打，声音就会很响。哎、啊，那示范起来，那就叫做啪鼓。安尼吼，用声拍起来，啪啪啪啪啪啪啪，好，咱看卖一下。好。哦，咱有听到伊的声，啪啪啪哇，
所以啊，像这不是提一箱猪，他妈小壳安尼哦。无，迄、那个猪啊吼，咱有一句俗语讲，双脚走干那壁锅猪咧。哦，壁锅。嘿，就是安尼哇！你看迄个锅安尼走就变成艺术。所以讲，迄是乌坑啊，咱去看下，迄乌的部分，咱提起来看下，好不好？哦。这个锅是啊，好不好？中央是空的，安尼哦。欸啊、所以伊拍甲中央时阵才有声，拍到边啊就是茶，好不好？哦。然后它声音的穿透率要很高，然后那个其他的才看得听得到那个声音。哎、它还有一些配套的部分。是。哎、欸，伊像讲伊边啊有一个在哭啊，哭啊。嘿、欸，就是会那个发出那个哭哭哭的声音。哭哭哭。哎、欸，有时候我们会有一段像鼠宝啊，哈。像鼠来宝。哎、欸，对，哈，我们听一下那个声音。哎、欸，然后有时候天干物燥，小心火。不啊，有时候它可以做一些动物的声效，哈，比如说像在抛背。哦。那在听起来背的声音，好不好？哦，自己走出来。对。然后另外它旁边还有一面，哎、欸，很可爱圆圆的鼓，叫做扁鼓。哦，这个扁鼓嘛是这个在制造音效的部分，比如说哦，你有当时拍这個、哦手势无够，哦，那你再用别的声音吼、哦、来帮忙它的节奏的部分，哎、嗯，哦，阿叔来，过来，六个部分啊，对，哎，伊这个人吼、哦。不可以跟他打一项而已、哦、所以你看他一个人要打三四项、哦、是一个人要打三个就对了，这样比较省钱了、哦、这是重点，不是奥丁先生、哦、一个人都要会晓四五种的乐器，是、哦、吹拉弹打最好都要会、哦、因为有当时、哦欸、你可以套来套去、哦、有当时没舞兵的时候我们可以下弦啦、哦、所以我们刚才高中老师问他问题我们要会晓，对、哦啊、再来旁边有一粒通骨，叫做通骨，就是那个通通通通通哦，现在通通通通通，为什么通通通通？因为咧震惊的时阵哦，就迄个震鼓安尼，有无？哦，哇，哦，所以这声音甲拄仔个无共。对，伊较低沉，哦，咧咱小拍的时阵，伊就咚咚咚咚咚咚咚安尼。哦，那小拍都要拍快点啦。这是皮革类，过来看铜器类的。嗯，好，铜器类的我们可以看到那个很多的螺，哦，你看大大小小的螺，哦，我们先介绍大螺。大螺有两面，一面叫文螺，一面叫武螺。啊、哦，我们听一下声音，好，再听另外一面螺。哎，来，我听另外一面。啊，这两个是什么时阵在用的呢？一个声音较悬，叫做武螺。你小拍时阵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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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啊，比如讲啊，你在坐椅啊，哦，伊就特登唱锤唱，就比较低音一点。哦。哎，然后在下面呢，哦，旁边还有一个小螺。哦，小螺的声音呢、啊、比较响一点，嗯，哎、欸，好吧，啊，哎、欸，然后下面呢有两个像飞盘的东西，那个叫操，哦，哦我们来听一下，好、哦，好，然后这是舞场的部分，接下来我们来介绍文场，文场啊，这是文场上重要的，一支叫做鼓槌。哦，鼓吹，哎、欸，这个是灵魂就对了。对，你会使什么文场的乐器拢无，但是袂使无鼓吹。对，吼，人鼓就吹嘛，对吧？哦，鼓吹就是咱讲的唢呐，它的，哦，哇，哦，这声音听出气氛就来，就较闹热，对不？啊，好，啊，佮另外一支主要的，咱叫做卡卡弦。卡卡弦，嘿，卡卡弦因为是用椰子做的。用什么？椰子，椰子壳、哦，所以它声音有点像 violin， 有冇？哦，伊声音较尖，为什么较尖？因为它是领奏。哦，如果它声音很低沉的话，听不。它、啊、当然也有配器的部分，然后像二胡，哦，它的声音就比较低沉一点，哦、比较圆滑，因为它是用那个蛇皮的振奏。用抓皮的去。哎，哇。哦，这较闷的感觉较少。是。嗯。哦，啊，这是插弦的乐器。那还有弹拨的、嗯哦、比如说我们有扬琴，嗯，哦，扬琴这个声音就有和弦，有没有？哦，听起来就较袂颗粒状啦，嘿 啊，所以整个乐器搭配起来就跟那交响乐队感换，好不好？哦，咱有管音咩，有低音咩，哎、啊，听起来较袂一直插耳，哦，还是讲一直乌乌叫，是，好、哦，配合做伙就对了，对，哇，这三四百种，啊，咱这乐师要来知多一种，啊，所以爱看迄个指挥吼，有一个手势。哦，我爱控制伊个节奏安尼。哦，所以咱这个算讲带头啊，这个指挥用
容易上低安尼。对对对对。哦，啊，出来就知影爱对就对啦。对对对对，所以迄拢爱背头壳内底。安尼真正无简单，安尼好啦。现场咱即阵来请咱来结束哦，马上跟咱去听回车，我咱一段欢喜的闹热的音乐欣赏一下。好。我想鼓励咱这个两位贵宾，就是咱台北木偶剧团哈，咱一个团长，一个这叫做执行总监、艺术总监，其实你安那叫啷个在啦哈？对了，啊，这乔伟哈，黄乔伟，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新年快乐！啊，咱的这个林团长哦，来，你好。啊，这大家平常时啊，其实是拢唔知影恁的人，但是其实拢常常拢看恁的作品啊，是哦，啊，听到咱团长的这个。音乐啦吼，但是其实人无啥看到，所以无啥物机会通了解。是啊，所以今日吼，咱对咱所有观众，即衣食父母啊，无啦，观众甲咱支持吼，甲咱肯定，啊，咱看是毋是要安怎，互观众会通更加了解咱所做的工作，啊来。所以呢，应该是要先对团长介绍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。哦，来，团长头一摆伫咱节目中安尼公开露面，较早拢当兵啊，猜猜猜猜猜安尼。大家可能无注意到吼，总经理，总经理，对对对对对对吼。我记得阮隔壁，我住嘉义嘉义市，啊，我细汉时阵，阮隔壁门了，差不多逐工就是恁朋友来吼，大家拢来下闲啊，哦，啊，就家己客厅就一团，啊，拢一寡年纪大就一团，啊，就干嘛，就安尼。所以你嘛是一种有这种文化背景就对。对，啊，迄就是咱讲的主题馆就安尼嘛。啊，对对对。娱乐嘛，啊，我的主题嘛，哎，还是一个迄个每一个人吼。迄、那个交流的所在啊，对，对，交流的所在。所以你过去有这种背景就对啊。嘿，是。嗯，所以你学咧，啊，落尾咧，落尾。落尾就是学先接触八卦嘛，啊，八卦接触了后，加一直加差到高中一年的时阵啊，高中的时阵有机会才接触到布袋戏。哦。所以原本不是像安尼配角，原本是纯粹的音乐之意。嘿，对对对对。啊，你迄阵到你接触布袋的时阵，你已经会晓几种乐器啊？嗯，嘛要啦，差两种至三种安尼啦。嗯，因为要想要报的戏，想要实在报的戏，就是讲，因报的音乐嘛吼，甲一般的剧场的音乐佫无同款啦。嗯，因报的音乐嘛，较伊第一点较侪项。哦，所以较侪项就是讲吼，伊爱音乐，甚物音乐伊拢会使配啦。哦，较多关系，较广。对啊，迄种南管北管啦吼。啊，是讲京剧的音乐吧，吼，伊拢会使啊。是是是。啊，所以台湾界老先生，伊嘛是具备这样物件嘛。是是是。啊，所以你就爱学真侪真侪迄个剧种的音乐，家己排布的。发挥的空间。对。都搁较大去啊。嘿，啊，所以学的时间买。啊，赶快嘛是啊，搁较长啊。嘿，对不？啊，听讲你布袋学了，搁跳对歌戏去哦。系嘛，啊，就是这种精神嘛，啊，这种精神，这种观念，啊，你就是爱可以学。有其他就各种的音乐嘛，啊来创作不得戏这个音乐啦。你感觉落尾你感觉有关联？你有迄个也对你等下看布袋戏，迄个观念敢有帮助？有啦，迄绝对有帮助，绝对有帮助。一个是红仔戏嘛，对，啊一个是人戏，人咧搬，人咧搬的戏嘛。嗯，啊虽然无同款，但是迄个力是同款的啦。是，嗯，啊时阵你家己敢要落去唱歌戏的时阵？无啦，无，我嘛是落去。那是做歌手咧。做歌手。歌手迄个部分吼。对。所以你做歌戏的音乐，甲做布袋音乐有共的所在，啊嘛有无共的所在就对啊。嘿，是。嗯，啊那这个部分，小伟你家己敢有接触歌戏？有老去学唱啦。你有老学唱啊？因为其实你面对的像伊讲共款，面对当时面对的观众群无同啊，比讲咱来甲宜兰。哦，以前较早期咱是听北管的，是，哦，啊，咱即马大家拢听歌戏较济，对，哦，咱比如讲出城啊，啊，咱就唱一下歌戏，唱一下七里啊，唱一下多马的，哦，人就感觉较有亲切感，啊，是咱去台南吼，啊，是讲南部话听南管的，咱就唱一下南管的小曲啊，哦，所以伊后场甲阮前场同款，咱学出侪角色的，伊来学出侪音乐系统的音乐，嗯，哦，啊，而且其实音乐的系统。
拍蚵的迄个开口，迄个感觉。对，因为南管有南管的感觉，吼、哦，北管有北管的感觉。外港就是我们说的京剧、嗯哦，然后歌戏有歌戏的感觉。哦，所以因来嘛开足个时间去揣摩这物件，对对对对。啊，所以你靠背的部分，这个歌是用唱的嘛？嗯。啊，布袋用讲的嘛？对。啊，你感觉这两个物件，就是讲你咧接触的时阵，敢会当互相有帮忙着？当然啦、啊，嘿，因为会靠啦。对对对，比如讲你有当时巩固，人听了嘛会神。是。哦，啊，你若唱一个歌，甲调剂一下。哦。哦，啊，是讲有当时搬了哎。哦，砸掉也是讲吼，足忝的啊，咱会再叫后场休息下客的。哎，唱客拢有当时拢吼，啊，你啊，真像讲住院安尼有啊吼，啊，即摆，崩啊，忝啊有啊，啊，伊就临时插一边啊，啊，有后场小唱，较早唱拢后场唱。哦，嘿啦。哦，啊，你所以安尼大家互相支援，互相帮忙一下。对啦对啦，啊无拢两，较早拢要搬两三点钟。哦，冻袂掉。一搬一直一讲的。对啊，掉了，所以默契就重要。对，所以其实我读，我嘛是高中开始认识伊的，即马嘛十几年啊，系啊。哦。我们这个 team 嘛，合作十几年。唔是跟他演出的啦，私底下其实我的好朋友啦。是，一定啊。一定啊嘞吼，不然咱这段，咱等下要来邀请大家来看一段，但是这个最后是不是小看你南管北管了过嚟无？小看老两句啊呢？你大概是啥物情形？我大家听看麦。像南管吼，伊就是较优雅。OK， 哦，比如讲有一个迄个唱一小段啦。对，一段都。青山妙水，吉祥会相。哦，他就比较那个。这种感觉。柔柔的哈。啊，北管都无同。哎，北管无同。嗯。亲呐、啊，山呐、啊，哦，他就比较稍微高亢一点，是是是是，啊，所以因迄个感觉无同，那音乐的系统也不一样，像北管它就会有比较雄壮的部分，那、嗯、南管就会比较优雅，是啊，真趣味吼，你看这个物件，足侪物件咱是无了解了，但是最要紧的来，咱现场马上过来看一段吼，非常闹热的一段演出。困到忝，叫你闪啦！无啊，你这只破狗三八狗，你来我的火云洞要创啥？敢骂我？到底来吃好人？来吃好心，你莫去吃蚊啊！你闪啦！我叫做红海狸，霸秀火云洞。哎呦，火云洞哦！来，我问你，阮师傅嘞，正是许亲戚。哎，小小年纪不学好，学人家绑票，来哦，紧给我绑哦！要那无卡在九八讲这个金箍棒的厉害哦，厉害是你家己咧讲的，我也搁唔知道。师傅咪讲来，之术变出气门后，将你我夹死咯！
出市门口要甲我拆只老伯，嘿！待我念动几句真言，化出上身上克之物破了。这么苦，待我吐出牛血，将你娃娃收拾。演出一定是辛苦，所以咱看到咱拄仔段哇，演出的时阵真无闲，真侪状况吼。但是演出吼，我来真刺激，因为迄种现场的吼，演出吼上惊就是讲吼，发生我无度控制，所以演出一定有真侪真侪，互你足难防的意外的发生哈。再来下面呢，请两位稍微分享一下，恁演出有当时啊，天气都一个因素嘛。对啊，对啊。吼，啊人侪人少，变数太侪咧。对啊，其实。咱讲戏是活的啦，安怎讲就是，比如讲咱看观众啊，讲看遐人侪少呢，然后有当时，比如讲你拄着记者会，你无可能搁甲搬一点钟、两点钟，你可能五分钟就咧一定要搬了，嘿。哎呀，像讲有一届阮伫个庙仔头前拄啊风台，人讲袂使改时阵，因为咱咧这个时间，这个时间已经系，哎，哦，啊搬。就是搬啊，搬到厝顶飞飞去，啊，真的哦，伊来紧个收收个，啊，恁咧恁咧有好什么防水的设施无？恁阿公阿婆要安怎？啊，就用我打，哎，安尼吼，啊，无法度啊，啊，因咧过河啊，啊，我了我伫边啊咧拍，我落安尼，哎，换物件，哦，因阿拍那个河山也咧炸咧，我来，我欢喜，欢喜，大家个无风风太吹。
啊，无就是拄着一个饮烧酒的啊，酒蛮有啊，有来闹的哦。有，我当时要跟你抢要上台哦。诶，啊，像以前阮师傅较趣味的是，以前搬戏搬了，有一个红毛队出来团圆啦。啊，若看到迄两身，就是要结束啊。对，大家知影要做要煞。啊，就啊有人。就不爱让你结束喎，啊偷偷去啊，迄两粒红啊提起，唱起，迄两身红啊咧，我无法度耍伊个啊。哎呀，迄不是啉烧酒醉，迄是佫想要挂。对，啊，所以有真侪状况伫个，啊是临时去反应。拄仔讲，鱼是活的嘛，对吧？啊，另外一句话嘛，佮讲鱼是人做的，所以鱼人做是啥？我当下，迄红啊袂记个咋吼？啊就要搬一寸咯，哎主角袂记个咋？啊，不如这路经营。啊，无啥袂记查哦。啊，个啊，你着爱想办法去啊，去遐等阮西江安尼过啊。哇！啊，所以鱼是人做的啊。哇，这问题真严重嘞！要演这出，阿阿袂记得查都无功夫啊。较近的吼，佫会使等于提一个。对。去台东去华莲呢，迄个无，都一定爱家己想办法。就比如讲，你鱼哦，兼一个角色。哦，你也家己。免那个熬过去。哦。好啦，啊，不像迄啥物。有一间不是咧，什么梅洛大仙庙，啊，尾啊，迄路啊无走无，啊无走尾啊，啊无尾啊，尔无，啊无白尾啊，我无古西尾，你怎无落西尾啊咧？啊，所以迄就是一种一直变，啊变后场应该嘛爱变啦，嗯，嘿啦，你未使讲搁照样，未使讲啊我长就搬咧，啊你今仔日哪会搁搬？无共款，我嘛只好长安尼拍，安尼袂使啊。即个我电视作业无共款，因电视作业就是讲咱要搬进前，要落进前摆几落摆，啊，要落个顺你就照阮拄仔摆呢。你唔落要落个顺，按另外一款呢。但是你呢唔是安尼，摆按反摆。你摆你一按出一百场，可能一百场个状况，拢无共款，拢总无共款。对。哦，所以你家己敢会，你家己也是真享受这种现场的这种。哎，足刺激个，足刺激啊，足刺激个。啊，搁有一届像阮咧拜年，拜甲叫警察官，啊，因为声伤大，吓，哦，警察官过来解讲，阮已经甲迄个监听拢关掉啊，已经关个足细声，哦，是，啊，像安尼恁拄仔咧讲个足细物件临时变化，啊，所以恁的这个默契的部分，恁是变哪培养？嗯，就是不断的去揣啊，遐伫戏边顶培养，对啊，遐伫每。较早阮师傅讲诶啊，你着搬戏就是敢像正经共款啦。哦。你啊伫正场面。正场啦。嗯。因为你学经验啦。你拜戏吼，未去出。无迄个心啦。你像讲，即是搬戏诶时阵，有当时出错，啊，你未使停啊，拜戏会使停落来。嗯。拜戏会使讲，你稍等咧，即安那安那。啊，你演出，你讲，观众稍等者。哎，稍等者。对。啊，所以讲，即部分吼是。哎，靠实际诶经验。一场安尼累积出来。对啊，所以讲真后场真重要，就是讲，你讲大家学戏学安怎，还是迄是在个人修为。对。但是你只要要甲夹起，迄个家族就真重要。嗯。啊，所以比如讲真紧张，伊若要讲一段口白，讲一段真长的口白，啊你用袂记咩啦？对。啊，你就你后场你爱甲穿侪物件位，马上补侪物件起。啊，即摆。啊，譬如讲，做后场的人，伊唔知你前场安个你唱啥的顺啊，吼啊，你前场人，你来，也要听锣鼓，无必要甲看这个，细节宝贝嘞，啊伊可能会沾刷啊沾灯啊是安怎啊，你都爱小对着嘞安尼，是，啊所以这种一，迄伫一瞬间啊，大概就。不到一秒钟啊，你就要下决定，一定要落去啊！对，因为你即摆你一日落去，后壁规团拢对你啊！对啊，你若音乐出来了，这台顶就人讲出来呢，你头细了呀，你就一定要照来行，你袂当讲转白。所以人讲看戏实在是看后壁较精彩啦。啊，像咱这种物件，敢有机会通出国？因为咱若讲台语啊，是讲咱这个布地，咱算讲较乡土嘛。啊，敢有机会去国外演出嘞？我其实机会真多啊，真多哦。其实等到国外的人吼，就爱咱家己台湾这种的文化。嗯，哎啊，当然因会就斟酌去甲你欣赏。哦，所以等到你伫国外演出的时候，你会感觉迄个观众的回应更加热情。对，嘿，一般因为因有语言的隔阂，啊，所以也更加斟酌看你的动作，甲你的规个表情安尼。啊，你若想有万一老阿多阿咧看要安怎？阿多阿咧看咱在播默剧啊。可能搬默剧哦，系啊，所以其实咱爱适应无同款的观众，啊，好用无同款的物件。啊，默剧的时候你后场照做，
叫做啊。哦，是跟他不靠背的呀。就配音乐，嘿，就诶音乐配音乐配锣鼓，啊，红啊毛，红啊毛，跟人同款啊，有他有四肢啊，还有身段，啊有身段，你就要配锣鼓啊。是，所以根本上面特别的，前面去印象，讲外国人对咱这有什么款的反应？哦，就是有一届咧搬像诶。老人咧食薰呐，啊咧洗头髪呐，啊迄惊着，吓，迄囡仔就徛起讲，哎，世界上哪有一个足细汉的人伫舞台顶搬戏安尼？哦，伊当作是真的人。对，系啊，迄囡仔就注意。这就真正注意啊吼。所以你看，即咱的文化啊，带到国外的时光，当外国人伊冇机会通来了解咱的文化，是不是？哦，哇，真感谢两位，今仔日安尼相会亲自来到这。尤其你的规个团的迄种的感情，以及带着咱的传统的这个文化啊，出去啊国外，毛世界各地人来认识咱的文化，是非常非常的使人感动呀！真多谢两位，多谢谢谢。人生如戏，戏如人生啊！我这各地的演出吼，不但我都想讲，像这些艺术工作者。其实做这工作真正不是为了钱，但是这个物件，当我看是感觉跟咱的信仰非常的接近。因为你看一件红啊，倒伫遐，伊是无生命。但是当这些老师因经过这么多年的练习，手伸入去了后，规身红啊全活起来。我感觉咱的人生嘛是安尼，要阁无上帝手伸入来进前，阁参像咱的人生。嘛拢无啥物目标，上帝来了，活起来。啊，真可惜，这种文化甲咱的信仰差足远个啦。所以我有一个心愿，敢会当有一日用这种文化来演圣经，来演信仰，唔知偌好咧。文化其实是有生命的物件吼，所以看到这些工作者。因为着一个理想，因唔望这好物件，唔通断去。所以其实，因是用不如十年的时间投入伫这个产业内面，而且因即马的目标是通教育，唔望这囡仔，唔望咱的下一代，嘛了解过去，咱是安怎样来表达咱的生活方式，嘛了解过去这个文化背后一种的价值观。所以这个传承真正非常的重要，咱的信仰嘛是非常强调，一定爱传承，所有好的物件拢爱传落去。就嘛，唔盲讲，过年时阵，所有朋友，咱来将咱好的文化传落咱的下一代。